这两处发麻脑梗可能已经悄然来到，中老年朋友一定要注意。大家好，我是赵宇浩教授。随着人口老龄化的加剧，脑血管疾病成为了一个备受社会关注的问题，尤其是高龄基础疾病比较多，体质虚弱，血管的情况很差的人，患脑梗的几率非常的高。脑梗大家都不陌生，一旦治疗不及时，就会给身体带来很大的伤害。那脑梗来临之前有什么征兆呢？今天这个视频就分享给大家。如果你身上这两处发麻，脑梗可能已经悄悄来临，大家一定要警惕，点上小红心保存，防止滑走就找不到了。第一，就是一侧的肢体发麻。突然出现一侧的肢体发麻，走路不稳或者没有办法进行精细的动作，比如说拿杯子拿不稳，用筷子不灵活，写字写得曲曲弯弯的，这些情况就要高度怀疑是脑梗，要尽快的到医院进行检查。第二，就是舌头发麻。如果突然出现舌发麻，说话不清，或者是喝水吞咽都困难，还有口啊都歪了，包括口角流涎这种情况，一定要引起重视，也可能是脑梗的征兆。身上的去淤血，没事的时候就揉一揉，会有惊喜发现。大家好，我是赵宇浩教授。每个人的身体呢都会有去淤血，揉一揉不花一分钱。说这个问题之前呀，要说几句心里话。如果你也有血管斑块、血管的狭窄、血管的堵塞这些相关问题，那从今天开始可以多刷一刷我的视频。我每天呢都会在平台上跟大家分享一些血管斑块相关的医学科普，成为我的粉丝，让你少走弯路。点上小红心，我们继续说。今天呢给大家分享这个穴，就叫极泉穴。这个穴位在哪儿呢？我们把手抬起来，在腋窝的顶点处适度的捏拿腋窝，每次呢按揉3分钟，然后呢用空心掌去拍腋下30到50次，再交换另一侧去做。这么重复几次以后呢，经常的按揉就可以起到宽胸理气、调和气血，同时还可以改善胸闷心悸，让你呼吸顺畅，化解淤结。你记住了吗？身上的五个表现马上就医，别把自己拖到心梗。大家好，我是赵宇浩教授。今天这个视频呢大家一定要重视，我每天都会在平台上教大家如何预防心梗、脑梗，如何避免高血压、高血脂、冠心病。我呢也不是为了让你去点那个小红心，是想让更多的人了解到心脑血管的疾病。当然了，还是感谢你去点那个小红心啊。今天和大家分享呢心梗来临之前的五个征兆。第一，就是经常会出现胸闷，有的人呢会伴有头上出汗或者头稍微有点晕这些情况，这往往就是心绞痛的一种典型表现。这时候呢大家一定要引起重视，及时就医。第二，有一部分人可能会出现左肩部的疼痛，很多人认为可能是肩周炎或者是受风了、颈椎病导致的。如果你对症治疗之后还没有效，这时候就要警惕，看看是不是心脏导致的。第三，出现胸痛。心绞痛的症状呢典型的是胸痛，但有时候不一定出现胸痛，还可能会出现胸闷、憋或者是喉咙发紧。如果你已经出现胸痛了，那就一定要重视了。第四，突然大量的出汗，胸口嗓子都发紧，而且出的是冷汗，这时候一定要小心是发生心梗。第五，出现呼吸费力、急促、面色苍白、心慌、心跳加重，甚至持续10几分钟，这几种情况一定要赶紧打120去医院就诊。最后呢想告诉大家，心梗呢防大于治，心脏一旦出现了不舒服要及早的干预，整体的调理才能够有效的保证我们的生命安全。血脂高、血管堵、浑身疼，送你两个溶栓药。大家好，我是赵宇浩教授。很多老年人会感觉到浑身的疼不舒服，可能会是因为身体里边瘀滞、气血不通，发展严重了呢就会出现血管堵塞、颈动脉斑块、冠心病或者是脑梗。今天呢给大家分享两个溶栓的中药，让你血管一点一点通畅，全身都轻松。大家可以点上小红心收藏起来。第一个呢就是血府逐瘀。如果你有胸痛、头痛，还有心慌、失眠、烦躁、易怒这些问题，可以用血府逐瘀丸来试一试。这个药可以活血化瘀、行气止痛，针对性的调理一部分的血瘀堵塞引起来胸痛、头痛、耳鸣等等问题。第二呢就是硝酸通络胶囊。如果出现语言艰涩、神情呆滞，或者是出现身体的各种疼痛、手脚还发凉这些症状，
可以用硝酸通络胶囊，它可以活血化瘀，促进血液的循环，在一定程度上会改善脑梗引起来的不适症状。冠心病患者呢，如果出现了心绞痛的症状，也可以遵医嘱服用硝酸通络胶囊进行治疗。另外呢，这个药还用于高血压、高血脂的辅助治疗上，但是一定要记住啊，这两种药呢要经过专业医生的辩证施治后才能有更好的疗效。推荐的中成药啊，我还是很谨慎和慎重的，其中一个原因呢，就是因为有的中药啊，在我的这些汤药里不好作为煎煮的药使用，这个时候用中成药对于病情的恢复有好处。脑梗错过了黄金恢复期，还有一个办法能帮助恢复。门诊上的脑梗患者最关心的一个问题就是，大夫啊，我已经过了脑梗的黄金恢复期，现在呢还没好利索，还有康复的希望吗？大家好，我是赵宇浩教授，今天呢就给大家来说一说，坚持看到最后一定会对你有很大的帮助。脑梗的黄金恢复期呢，指的是脑梗后的前三个月，但是并不是说呀脑梗过了这三个月就不可能再恢复了，大脑的可塑性呢是终身的，通过用一些科学的方法来激活它，依然是有希望恢复肢体活力、吞咽功能和语言功能的。大家要记住以下三个关键点。第一呢，康复训练很重要，要试着去做有些难度的动作，而且要反复的去练，这样才能够让我们的神经元之间产生链接，从而恢复功能。第二，保证充足的营养和睡眠，晚上睡眠的时间呢一定要在子时之前，你能早一点10点睡觉是最好的。那我们说晚上9点到11点呢是三焦经开始工作的时候，三焦通百脉通，如果你在这个时间段里边去做一做八段锦里边的理三焦的动作，有助于你激活身体的各种脏腑功能。千万不要熬夜，熬夜呢会使机能处于应激状态，增加了血管的紧张度，就不利于脑梗的恢复。第三，把基础的血压、血脂、血糖控制好，及早的戒烟戒酒。第四，采用中医中药的方法来帮助改善、干预治疗。治疗的关键在于要规律的去服药，调理脏腑的功能，特别是脾胃虚损的一定要补脾胃，气血不足的一定要补气血，阳气不振的一定要扶助阳气生发。只有脏腑阴阳平衡了，才能不产生痰浊淤血，才能使气机理顺了，进而在活血化瘀呀、舒经通络呀，就能看到脑梗的恢复效果了。脑梗要想恢复如常，做好这4点，恢复的又快又好。如果家里有脑梗的患者，这条视频千万别划走。大家好，我是赵宇浩教授。如果出现了半身不遂、言语障碍、口眼歪斜、流口水，这些都是很常见的脑梗后遗症。患者呢，往往会问说，这些后遗症这么严重了，还能恢复吗？答案是肯定的。我们日常生活中要做好这4点，尤其是最后一点。第一，坚持语言练习。很多脑梗的患者会遗留下语言的功能障碍，比如说语言说不清楚、发音困难了。针对这样的情况，可以先学习发音，等练习有了一定的成效以后，再采用其他的方法，不断的增强记忆的功能，达到语言康复训练的目的。记着，语言出现障碍的时候，我之前的视频里边也告诉大家一个赤龙搅海这样的一个训练方法，不仅仅是练了语言和舌，同时对脑中枢也有好处。第二，坚持康复训练。长期卧床可能会出现褥疮、肺部的感染和肌肉的萎缩，那我们要根据患者的体质制定合理的健康的训练，坚持锻炼。第三，心理的护理。脑梗患者呢有一个共同的特点，就是感情脆弱，发病的初期常常是因为自己一个正常的人突然就变成残疾人了而悲观失望，必须呢和患者进行充分的沟通，给予鼓励和安慰，使患者能够乐观的积极的面对疾病。最后一点，积极的治疗，用纯天然的中医中药来干预、改善血液的循行，改善微循环，促进血液流通，减少血栓形成的风险。用中医药的方法可以帮助我们神经的保护和修复，帮助恢复受损的脑组织功能，促进康复。脑梗后遗症要不要治？医生说出真相。大家好，我是赵宇浩教授。现在呢，网络时代，网上铺天盖地的各种关于脑梗后遗症的这些言论，很容易让大家迷失了方向。在回答大家这些疑问之前，我也想和大家说，我们做中医的视频不是为了网红，也不会去拍那些搞笑的段子，只是想用中医
的方法来治疗脑梗、脑梗后遗症、血管狭窄、血管斑块、冠心病这些心脑血管疾病，用科普的方式让大家正确的去认识这些疾病，少走点弯路。那我们今天来说说脑梗后遗症到底该不该治。第一啊，脑梗后啊不需要过度的去做检查。今天就有一个患者说，我刚吃了一个月，我要不要再检查一下脑 CT 啊？不要过度的做检查，也不要呢整天的去研究它，过度的焦虑会导致症状的加重，反而会加害身体。第二呢，有人说脑梗后遗症根本不用治疗，治好的是靠运气，这些言论呢不仅是片面的，而且是消极的。大家知道啊，脑梗后遗症没有什么特效药，但是提高自身的免疫力，用良好的心态去面对疾病，配合中医药的康复训练，恢复到常人状态也是很容易做到的。现在呢，有好多的脑梗后遗症还没有恢复，那这里希望大家多看一看我的这些科普视频，尽早正确的去干预，以免造成更大的伤害。肝郁气滞、胸闷、心慌气短，赶紧记住这三招。大家好，我是赵宇浩教授。如果你刷到了这个视频，听我把话说完。疲乏无力、肚子胀、胸闷、烦躁易怒、心慌气短、全身都不舒服，这可能是我们常说的肝郁气滞、气虚血瘀了。该怎么办呢？我们分析一下，出现肝郁气滞了一定要疏肝。所以疏肝的办法是什么呢？我最推荐的就是用逍遥丸疏肝解郁。那出现了气短、疲乏无力，那肯定是气虚的表现。气虚尤其是针对着心血管病症的话，可以用生脉饮推荐给大家。那第三，这个病症里边还有气滞以后的血瘀状况，要活血化瘀就用血府逐瘀丸，可以试一试。你记住了吗？